可以了，开始了吗？嗯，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东西再说票这么多的吧，就扫过。开始，开始呀！我是无眉大侠小猪姐姐，大家好。今天的主题呢，就是我们两个相互化妆，化成对方的样子。我们两个平常的穿衣风格、妆容都很不一样。咱就是一个可爱风的，卧蚕一定要贼大贼亮。我的化妆重点就是还原我人生的美貌。第一步，戴美瞳。我是化完妆再戴美瞳。我不能化完妆戴，不然我看不清你。所以我先整个自然款的。你给我戴啊？我给我自己的。要稍稍填一下毛孔，但是我有点懒得弄。别懒，视频了。今天的视频没有任何的广告哦。可以看出来我们两个化妆方法有很多不同。他皮肤很好，我皮肤没有那么好。给大家分享一下化妆的小技巧。咱小猪姐姐就是技巧很多。毛孔妆前，我觉得我的毛孔是很难很难消失的。但是我感觉你平常也没看到有什么毛孔。拿一个保湿型的定妆喷雾给它喷湿，不用全部打湿对吗？就是我现在其实有点懒得站起来。咱就是说专业的化妆师会根据条件去调整自己的手法。底妆可以用。一个不管什么皮肤状的话都可以画出完美底妆的小东西，这是我心中底妆的那个是我的神。你是在给我做那个核酸吗？哇，这真的是可以的 Body Round， 只要在面中的这一块涂一点就可以了。绿色妆前，我这个底妆方法真的无敌了。哎，我没带。我的这个方法是先用这个再加这个，把这个粉扑。咦，你抄袭我？我这个可不是保湿的哦，在手上挤四泵水，要把它和成这样。用手给它抹开都很美的这个妆效。我觉得你好涉及到柜姐的，万一做不了视频又去当啊，再把手上的吸掉。你不是怎么跟没涂一样的，真的是天生好皮的感觉。很好哎，我现在脸看起来好白净。挤在手背上，然后用小刷子拿个瓶高光膏，好好看。我觉得我现在脸已经有立体度了。你是那个长雀斑的那个地方没有雀斑，但是很容易泛红，因为那个地方皮很薄，还有疙瘩。脸颊的这一块就给你多一点。这个遮瑕一上完了之后啊，特别特别遮，显得面部很服帖。我看一下我最近用什么眼影，呛的。我给你用过我最近特别喜欢的眼影盘。好，哇 ，CT 这个新的 Pillow Talk， 再拿个颜色过度晕染一下是不？嗯，再用一下这个深色，揉一揉，让这个刷子上的粉均匀一下，不然的话很容易晕不开，容易画得太重。哎呦，打人了呢吗？定制笔再来一点不灵不灵的闪片，好看的。我好会写哦，能不能后期给我 P 个眉毛在这？行，安排，给你安排。酷大 beauty， 你买了盘我吐槽的眼影。真的呢，先拿一个粉红色打底泡泡，看看。专业的化妆师要垫手的啊，随便拿一个散粉晕染，把下眼睑这个给你戴上啊。画一个卧蚕出来，好，千万别动，正常看就可以。整一个眼睑下至，我好像猜到了，你今天不会把我画得美美的，然后到去相亲吧？我什么呀？哪有人跟你相亲啊？到时候穿的性感一点。真的不错哎，可以吧？嗯，正常往前看就好。整一个大卧蚕。现在这个眼妆真的差不多了，就差最后一步，整个眼眶直接给它打上，把卧蚕的最中间的这个地方再加深一下，然后再画个眼线。现在你看两只眼对比，感觉这边大了好多，而且就是往下走了，显得我中庭短短的，这有点那种高松中的味道了。高松中是什么？然后再沾取一个深一点点的，再填补一下。主要是长的是那个眼影的部位，然后眼线不用很长。从来没画过这样子的眼妆，很细长的。我睫毛有东西的，夹纸胶放在大拇指上，很自然很自然。睫毛是这样子的，很好哎，这贴的睫毛还是不一样的。激动人心的时刻到来了，我终于啊有眉毛了。我平常的眉毛是比较平的，眉头会稍微画的近一点。挺好的，把重色放在眉峰这里，让我的那个眉弓变得很立体。因为待会儿他要戴一个黑色的假发，所以就画的稍深一点。有眉毛，没眉毛哦。
我说谢谢。你要带一个浅的假发，眉毛不能太深，带一个粉色的染眉膏。我真的从来没有画过这样子的眼妆，好好看哦。今天就是因为我这个头发，所以显得眉毛黑，眉毛真的不黑，整一点那个提亮。这个地方你一定要提，就显得人特别年轻。哦，好美。先画个圆，然后自己卡一卡，再来一点，画八，画个八。我们自己提起来，眼头这个地方一定要很亮很亮才可以。眼头前面这个地方，让整个山根有一个双对线，看起来跟你这个比较浓的眼妆会搭一些。然后也是掐鼻头，再沾几下这个高光色。我最近喜欢用这一款腮红，就打了这一坨，把这个眼影啊再晕染一下，混合一下。因为你的脸是那种窄窄的偏长类，收的圆一点，就是下巴这一块稍微就是棕一点点的，像被一拳打进去了一样。面额头一样，对呀、啊，就面泛桃花，现在很流行腮红扫全脸，特别特别淡的颜色打个底，然后嘴巴画大一点，再拿一个贼红的，这就在中间一点点就好了。这一支很裸的颜色，因为今天的眼妆真的已经很浓了，嘴巴还是颜色很深的话，就会显得妆太厚了。我们再用唇线笔，也是裸一点粉粉的颜色，给嘴巴勾勒一下。玻璃唇，嘟嘟的耶！哇哦！那现在呢，我们就去换个假发再回来。You know I'm your type, right?Mark your calendar, tonight's gonna be your life's high, light.Boy, we gon' roll up, we gon' roll out. Look, this is the land of fast, but you ain't used to that. First one up your last, she can stay in your past, honey. I don't stop for no one, but I pause for you. 怎么一见到你就笑，加速心跳，我的世界。鼻孔不要收缩，哇！啊，好香！哦，好漂亮啊！不能变得猥琐，还挺不扎嫩的，有点不习惯，不熟练了呢。哦，好漂亮！真的。你要变身换吗？好。我有这么做作吗？我什么时候这样了？怎么是这样的？你就是，你可以正常的装个展示吗？对对对。